OK， 今天带上装备，咱们去找这个 Richard。Richard 刚从国内回来，这个我们也要去飞飞机了，好久没有飞了，真的好久没有飞了。不知道这个手感还有吗？哇，说到手感，我靠，我发现我忘带那个了，忘带遥控器了 ，fuck。哎呀，太傻逼了，太傻逼了！这个总是忘带这个，忘带那个。哎 ，OK， 再次出发，再次出发。哎呀，其实明天这个时候啊，我照理说应该已经坐上去美国的飞机了，去洛杉矶的飞机了。可惜啊，昨天我申请这个 EBUS 的时候发现，我护照还有4个月就要过期了至少护照要有6个月有效期才行。然后发现机票还不能退，哎呀，真的是倒霉至极啊，浪费了将近200块钱。而且建议啊，这各位朋友们啊，这个机票啊，这个虽然说这个多花个几块钱，但是我感觉就建议啊，就是至少就是出国旅行，如果是出国买机票的话，一定要买保险，一定要买那种就是可以退或者退换的那种保险。我这个没有保险的人真的是血本无归啊！哇塞，Richard的车换上下几台了。这个叫做绝地求生，现在很火的这个游戏啊，这个米高好像也打这个游戏。来看看老阴逼怎么打的。你是阴逼型打法还是？我是混合来的。刚开始前期就是狂杀人，然后阴逼发育是不是？哇塞！刚才我下去以后躲在一个地方，然后莫名其妙就死了，我也不知道我怎么死的，我都没看见对方是怎么打我的。那个音响没开够大，你听不到脚步声。啊。哇塞！你这次刷新点在什么地方？哇，飞机飞这么快！你跳了吗？没，快了。跳。哦。我靠！你这还有阿迪的那个包啊？有。我操！这么多人，打毛哈！哇，难搞！枪呢？没枪。我靠！你们这太惨烈了吧！打呀，打他，怼他呀！没捡到枪。废话，你一看就没捡到枪，你刚才应该直接打他了。哇塞！哇！没上完子弹。唉。OK，Richard 作死又来一局啊！又来一局。看一看。哇塞，全是点啊这！看不清。吃过多少只鸡了？你说？你吃过多少只鸡了？没几次，10几次了。哇，10几次了，不错了。哇，好多人。我操你下去，他们捡东西的时候你不能打他吗？直接，你用拳头打他。哇！走，打起来！哎，你们怎么不互相打？怎么就没枪的时候？现在。我靠，篮球场！哎。哇！我靠，这他妈比谁捡得快！搞他！我操！我靠，噼里啪啦的！我操！哇，速度真快！不是你不能，我感觉你不能一开始就保着这么多人多的地方去。这个游戏呢，就是，哎，你要是哇 ，Richard， 你这车库里面都是豪车。这个是 RT， 不是 SRT， 但是它是不是装了一个那个底下的那个？对。然后这个是 M4， 哎，他自己也加了那个底下的那个高配版，底下的那个扰流板，然后还有一个，对，哎，你有他钥匙吗？什么情况？哇塞，这是几几年？17款的 GTR 是不是？这怎么又被开发断了？好帅！什么时候有空借一下？或者是他带我溜一把，是不是？其实我坐过 GT 啊，不过是老款的。
新款还更快，好像是吧？哇，刚刚开了一圈，太爽了！好久没开手动挡车了，太暴力了。找回了你它这个座椅，首先这个就不是很左右漂移，而且我现在开惯那个 SUV 车了，重心高嘛，它这个车过弯的时候，我感觉多少速度都不会有倾斜感，还是很暴力的。OK， 很久没飞了，所以说第一次我们这个飞啊，我们还是来到这个大厂，开阔无比的大厂，希望不会有什么状况哈。我拿着飞机。今天主要来的主要来的一大目的啊，就是为了测这个，就是我新买的这个 Goggle。我上一个 Goggle 直接短路烧坏了，电路板烧坏了。这个也是这个 Banggood 上面买的一个，不知道好不好用，网上测评还不错。来看一下这个。来看一下。哎，还是挺清楚的啊。它这个上面还包2个天线，送2个天线。能拍到吗？能。再对着近一些。而且这个还带这个 record， 就是有那个 SD card record， 所以说还是不错的。让我带一下。OK， 这个比我以前用的那个 Hi Play 啊，头玩要小一点。这个带一下感觉怎么样？哎呀，这种给老外配的这种 Goggle 啊，咱们这种中国人这个小鼻子，你看不住，都会有这个。看一下啊，哎，不行，看不到。对。不过呢，还可以，看的还是不错。OK， 来作死吧。哇，好久没飞了。哎，是不是往下推是那个 L mode？ 我不知道，你设置的。我靠，我不记得了。你先 hover 一下试试。挺稳的，好近啊，这飞机。哎，忘了。我刚刚用了一下这 Goggle 啊，有2点问题啊。这个他妈的，我刚才轻轻一碰，他妈断了。我靠，一断他妈的，这飞机就是傻逼了，我操！你这今天就马上转变成找飞机大赛。OK， 刚刚很紧张的飞了一圈，这个我不知道这个 DVR 有没有录上哈。这个设置有点奇怪啊，这不知道哪个是录，哪个是不录。回去看一下这个说明书。来了。哇，你看，我靠，这些鹅很屌啊，老子见过世面。妈的，这种小飞机就想让我起飞。我勒个去！我感觉这个鹅觉得这个飞机的尺寸太小了，应该伤害不了它，所以就没有理会。哇塞！哇塞！你操太厉害！我勒个去！哇塞，杀人了！你操太狠了！小心撞到我们啊！我操！我操！还活着吗？这个脚他妈的都成这样。哇塞！飞回来了。OK，Richard 要表演这个什么 ？Line of Sight。左边有人啊。我去，你这个飞机反重力飞行啊！来，我试试看，上跟倒了下来啊！我去！我操！我操！你这电池真的是不要了，我发现。卡了！哎呀！割草！哇塞！暴力，太暴力了！摸一摸。居然还活着，而且是温温的。哎，可以啊，看来质量不错。看这个，我去，
它这个离心力太重了，所以说这个电池插头差点被甩飞啊！太恐怖了，都花成什么样了 ？OK， 我们这个飞这个飞机啊，基本上没有几次是正常结束的，基本上都是像我这个呢，今天断了一个桨，然后它这个呢，今天这个桨歪了，你看你们能看出来吗？桨歪了，所以说飞机抖得不行。不过呢还好，今天算是很幸运啊，都是小炸。这个，哇塞，飙起来了！哇塞，这过弯，哎呀，秋名山之神，哇塞！真的，我感觉这个坐垫，绝对是有必要的哈。虽然说，我感觉胖的人坐在这里面会很难受的。这个是不是来抓你的？嗯。OK， 昨天那个什么，昨天我跟 Richard 飞，我靠，那个飞的挺好的啊，但是 Richard 那个摄像头撞坏，没有撞坏嘛，也就是说，就是那个存储卡撞坏了，所以说视频全没了，所以说悲剧了，哎。哇塞，你这个都是顶级货啊？没有吧，几十块钱的东西吧，那个。没有，我觉得你这些就看着就很牛逼啊。哎，你这个 Power 这个就是一体的板好不好用？没说好不好用，不是这个怎么说呀？一样是不是？也能刷新固件是吧？都能刷。哇塞，你这个，哇塞，太帅了这个！而且你看你这个做的很精细啊，它这个螺丝，它螺丝还是埋进去的那种，哇，至于吗？你知道这个从哪儿寄来的吗？越南。哇塞。哎，这个都是那个，这仨是一个牌的。哦，哇塞，而且你拼的也很好啊，焊工也不错。不过这有点长啊，这个是会甩到旁边。我觉得要不看了这个季鹏的这个高级飞机啊，看一下我的飞机，好土，好简陋啊。OK， 这个一天的飞行啊，如果说没有炸机的话，就不叫飞行了。看看我的飞机，螺旋桨飞了。我觉得这个可以做个陀螺，真的，哎，这个可以做个陀螺。挂在你那个。不过我觉得这个季鹏这些飞机啊，果然这个飞的感觉真的很不错。这一家真的挺不错的，它这个电池放下面说重心更稳了，而且呢，就是它这个摄像头。角度啊比较平，所以说这个飞的时候很放松，很快，因为它速度一快的话，它是看着地了，就看不到了，所以说就会迫使你一直是处于平飞状态，否则像那种 Richard 那种飞法，我这天天要死多少脑细胞呢，而且还要摔多少架飞机。